差不多，差不多。对啊，对啊，迄当中我就是台语歌，听起来无遐传统。哦，比较新派的啦。对，其实听起来有一点点西洋。传统的台语歌就是。我是很喜欢听，对对对，我是很喜欢听，都黄色电啊，夜客电啊，阮爸爸拢听嘿。你较介意？ 比如说林强的好像也不错，可以吗？可以。啊，还有一个 Why Not 乐团，Why Not？嘿啊，做爵士的，对不对？对对对对，还不错哦。你收到这个小安哈，他出了一张专辑哈，《行走江湖20年》哇，这个是靠着版税财富自由的男人吗？伊是因为写歌写不出来，是安尼哦。做 YouTube 的艺术，是因为写歌写不出来，所以就YouTube安尼嘛。 影响我最大的一首歌是《阿波罗11号》。阿波罗11号很新呢。对啊，在去年而已吧，才刚出。真正的专辑发行应该有一两年了。然后我是因为以前当过他贝斯手，余佩珍。
你看过他贝斯手？他在祖木梁真真的时期。你去遐弄鼓，啊去遐做贝斯。哎、欸，因为都北艺大的啦，所以真真又学姐，所以就。啊，去遐端艺大，去遐就偷咖，反正什么辛苦的事儿都要做，就。哇，好玩的事啊！是哦，玩得开心儿。这是为什么后来一定非要自己出不可呢？我不是非要自己出啊，我什么都可以啊。我也是瞎一大堆哈，没有机会耶。老师，我也是一年一首歌的年轮呐、啊。所以你直接广告，然后直接弹一贝斯，然后嘞。今麦弹吉他，唱歌。所以你做你的专辑，你是励志，刚刚乖点被认真要做我自己专辑，这样我才能够是这样子。哎，应该是说离开了很多关系以后，才发现原来还是必须要诚实自己。应该要好好把自己要做，就是从此以后不为人作嫁。不是不是不是，是我还是欢迎找我合作。余佩珍在几年前得了金曲奖的什么？那个魂力最佳作曲、啊、MV 是吗？是作曲哦，作曲、嗯。现在来的就是阿波罗十一号了。嗯，你写的《宫太空人的奇遇记》吗？他原本的故事应该是为那个电影，还是为电影写一个戏剧吧？对对对，但歌词印象我蛮深的是那个，受过的伤都是一时的吧，迷路时慌慌张张，跌跌撞撞，孤单害怕，有我陪你呀。我很常在呀，对，那一个这几句话很常一直在对我说话，这个旋律就会这样印到我脑海。哇，对，了不起。那这阿波罗十一号熟吗？哎，你要弹出有太空感觉。好，我放气矿麦。Ladies and gentlemen， 秋叔要来唱。影响他最大的一首歌，余佩珍的《阿波罗十一号》，动手。是一时的吧，迷路时候。